所来关心花莲大地震搜救人员即阵伫咧中和矿场找到技术细小的失联货车驾驶，家属即阵已经赶到花莲殡仪馆等待检方勘验代替。也若伫咧三角档步道一直崩山落石，甚至佫发生搜救人员受困，加在即阵已经安全。不过三角档步道的搜救行动实行暂停。另外，伫咧天王车大楼，也咧继续拆。下晡工程人员是出动高空的工程车，顺利把大楼内底的猫仔救出来。搜救人员准备将技术线小司机的遗体运落山。中和矿场搜救出现进展，13中昼11点外，先发现货车驾驶座，随后就找到遗体运落山。线小司机的家属也赶去花莲殡仪馆。家属无愿意加讲检方勘验遗体了后，也会暂时并存伫花莲殡仪馆。另外一边，搜索斯卡档步道4连新加坡红阿堡的工作所在都出现崩塌的意外。搜救队伫通过1.8公里大水沟了后，就咧发生大崩塌，8名搜救人员捌受困，搜救任务暂停。到了现场的时候，我们第一个任务会先去看哪一个地方如果有落石的时候，我们会躲哪里。所以刚好我们搜寻一半的时候，大量的落石就分配出来。所以我们集体就直接往水里跳，水潭在那边，所以我们躲在那边反而会是更安全。消防局表示，专案平安回来，也毋过考虑继续发生落石，就是斯卡档搜救任务也先暂停。那天王青大楼拆除作业继续进行，13下昼传出好消息，工程人员出动高空作业车，顺利将一只受困的猫仔救出来，未来会加紧拆除的脚步。大钢牙有换了比较大只的夹子，换成4吨的。所以已经在开始加速拆除作业，左右各一台那种破碎机会协助一起进行。主管回收场放一大堆毁损的水塔，水电公司的收线电话也是接袂离，加上大型车辆暂时无法度行驶苏花公路，民众想要直接换新水塔也是未赴经营。师傅不是很好叫，就是找认识的那个友情帮忙，1个小时就卖了20几颗，就卖到没有库。官府表示，等咧研究敢是要用善款补助民众买水塔。918当例子哈，一般生活在修缮的部分是5000，那在水塔部分因应物价的部分有调高到1万块。官府提醒受灾民众水塔单调进前，爱先翕相记录保存，未来才会当举证请款，记者综合报道。